哇，王子哥哥送给白雪的高跟鞋好漂亮呀！为什么王子哥哥不送给我，要送给白雪？既然我贝尔得不到的东西，白雪也别想得到。我现在就把白雪的高跟鞋给拆了，等会儿看她还怎么穿。哈哈，趁白雪没回来，赶快跑！来穿我的高跟鞋去参加王子哥哥的舞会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，我的高跟鞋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哼，魔后，你快来呀！怎么了，白雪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母后，你快看呀，我的高跟鞋不知道被谁给弄坏了，等会儿我还穿什么去参加王子哥哥的舞会呀？啊，怎么会这样呢？白雪，你别着急，我现在就来帮你问一下，你们3个都给我出来。快说，白雪的高跟鞋是谁弄坏的？母后，我刚才写作业呢，不是我弄坏的。母后，我刚才看电视呢，也不是我弄坏的。母后，我刚才睡觉呢，更不是我弄坏的。好呀，竟然都不承认，以为这样我就没有办法了吗？刚才肯定有人看见是谁弄坏了白雪的高跟鞋，他们都会来告诉我的，到时候我要惩罚他洗臭袜。